19款斯塔斯这个4前型过线环，手线异响，卡死，维修。这个过线环已经被海水腐蚀了一些，我们要清理一下，检查一下轴承。轴承卡死了。这些轴承呢都是440不锈钢材质的，它只是耐腐蚀，但是它也是会锈的。特别是玩海水，它里面的那个海水渗进去了，然后干燥之后呢，它里面有那个盐结晶，然后会越来越卡。清洗一下过线环，然后再换一颗轴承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呢，这些不平整的地方呢是腐蚀掉的，有可能存在割线的风险。到时候跟客户沟通一下，要不要更换，还是这个样子，给他打磨一下。假如换了那款钛合金的过线环呢，像这种现象就不会出现腐蚀。这个过线环已经腐蚀的坑坑洼洼了。这个是内衬，然后有一个小胶圈。这个小胶圈呢是安装在过线环里面的。然后呢，把内衬有个小凸起的这个朝里面塞进去，顶出来，这里凸出来一点点。这个过线环就是装完成了，然后呢这一块呢就安装。刷点防水油脂，把这个笼子套进去。这个黑色的垫圈，给它涂满油脂。套进过线环里面，还有一个白色的，然后套在这个黑色的垫圈外边。过线环凸起来的这一点，弄进去。然后呢，取一个新的轴承，新的轴承也要刷上防水油脂，这样的轴承使用寿命会更长。这个轮子是玩海水的，所以油脂会给它刷多一点，这个使用寿命会长一些。海水高腐蚀的液体对过线环伤害很大的。然后呢，装进去，这轴承顶到底。这里还有一个塑料假轴承玩海水的就不改双轴承了。然后也是凸起的这一面朝里，也要刷防水油脂。放进去，把螺丝口这种油脂挑出来。然后呢，在线颚这个边也要刷一些防水油脂，然后把它合起来，把螺丝伸进去。震动正常了。
看一下这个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